二季的营收33亿元，季增超过50%，市场原本预期界面第二季应该可以由亏转盈，而且乐观看好下半年的营运发展。但是因为受到了 PC 厂商备货递延的影响，再加上有部分的客户他们改变了产品组合，预估界面第三季的营收成长可能会受到压缩。